喂喂喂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OK。这次给大家讲一下 CAD 的转换，对吧？就是说，哎，有的那个，对吧？有的灯它是弯弯，有的地方布置的灯是弯弯曲曲的，什么一些异形的，对吧？那你在麦吉这上面又不好去操作，对吧？他只能借助 CAD 这个东西去搞一下，对吧？他因为 Matrix 上面是不能做圆的，圆的是很麻烦的啊。这个0.65，哎呀，0.65，确认一下。但我要做一个圆，对吧？做一个圆，先做一个圆，然后再做一个，先做一个圆，对吧？然后我们矩阵一下。我们这里是环形阵列吧，我们就做一个空间，讲啊，打比方做一个空间，对，我们做170，对吧？170，对吧？然后360度，对吧？然后我们就我们往这里点一下，看一下，预览一下，看对不对？那我们这里我们接受不了，对，我们就修改一下。我们再来，我们再点在这里，对吧？预览一下，也不 OK，对吧？再修改一下，那这样的话，我看一下，我们再定在这里，看预览一下，都不 OK。然后我们再来矩阵一下，环线矩阵，对吧？那我们是170个，我们点这里，我们点这里应该 OK 吧？好，这有点太大了，对吧？那也没关系，对吧？间距有点大，修改一下也可以。然后我们就靠近一点嘛，对吧？OK，小很多了，再修改一下，再靠近一点，对吧？来，这不就差不多，对吧？然后我们接受它，对吧？然后我们点一个线，对吧？然后这里开始，然后我们找一根线啊。这个功能只有2007版本才有啊，所以我都喜欢都是用这个2007的版本的。好，我们矩阵一下，对吧？我们也是自动矩阵，对吧？就这种圆，这是难点嘛，对吧？那我们把这删掉。那我们做个什么呢？我们做个复制一下，看一下，做个奥迪的，做奥迪的车环，看行不行？对吧？做个奥迪的车环。那是奥迪车没开过，但我们做个车环也可以啊，对吧？然后我们把这个线，连到，因为我们等待是这样走的，那我们就是连到这里，上也是空格键上一步，对吧？还是连到这里，空格键连到上一步。好，那我们这个奥迪车环差不多了，对吧？我的车环好像有点歪，是不是？没有关系，我们调一下它的。歪有歪的好处嘛，对吧？哎，这个歪。哦，这个歪是这样歪的。这个我还不好调哎，
可以。好，那我们加上端口，加上控制器的端口，对吧？加上控制器的端口，哦，在修改这里，而不是在绘图这里。单横文字不是逗行，是单横啊。哦，我们拉开一个，用代表端口的是 P，我们 P 对吧？OK，然后我们这个点开一下，连上端口对吧？记住连上端口一定要融合，对吧？这有个蓝色蓝表，要融合在一起。OK，好，啊，第一个做了，我们170做了，然后那我们再做个什么？做个五角星吗？难道五角星啊？五角星可不好做啊！天呐，我试一下吧，五角星，这个什么星啊？我觉得输入 TM。输入变的四，一二三四五，应该是输入五啊。哎，那我们就做这个吧，八角形就八角形了，对吧？这个八角形耗时间啊，那也不行啊。啊，就做这个吧。第二个端口做这个，就是这种歪歪扭扭的造型，对吧？比较难搞。因为我们可以打个是，如果是这样的话，我们定个圆，0.6，出现一下。我们矩阵一下，这个只是随意的啊，但是这个我只是随意的矩阵啊，然后。这个，因为它长度是要根据现场的灯带去的，但我们这里只是给大家演示，对吧？然后行，这里是上向上是行嘛，对吧？我们先调个50个，然后这里是行的偏移是1.5，对吧？预览一下，对吧？哎，修改，对吧？50个肯定不够，对吧？就170，看一下够不够预览一下。那差不多，我觉得应该这个啊，那还是不够，对吧？那我们把它删掉，对吧？删掉它。五角星，对吧？一二三四，对吧？讲简单一点，也不能讲太复杂。还是讲170，对吧？讲170。好，我们这个，那我们这里偏移到3，对吧？170，预览一下，哎，有点修改，对吧？对吧？预览一下，差不多，对吧？那我们再修改一下，2.1就好了嘛。2.2这样，有点长，对吧？2.1，那就啊，差不多，对，接受，OK。然后我们讲的是这个170，对吧？170，OK。我们矩阵一下，对吧？然后第二条就复制了，第二条，对吧？第二条我们就只要复制了，不要。复制选择，这里复制一条，这里复制一条，这里再复制一条。OK，然后我们是，这里是调个方向，对吧？感觉差不多，应该觉得就应该差不多，对吧？移过来，对吧？啊，这个视频录的有点长啊，这个对啊，
那样不行啊，这样的呀，这么长。差不多就好了，差不多就得了。人家说，啊，就不讲那么精细，对吧？这个啊，差不多就得了，那就是这么个操作法。哎呀，在这里，因为视频还是那个，因为太大，太大的话，视频发网盘不好发。然后这个也差不多，就这么一讲就差不多。这个就差不多吧，就是这样。然后这个。点点，能不能调一点点？我这个就不要了，删掉它，对吧？把这个框刷之后，往下移一点点，对吧？差不多了嘛。类似这种这样的造型，让我们控制器端口从这个地方进，对吧？那我们就把这个连一下，连到这里，对吧？等到这里，然后我们刚刚是170的，对吧？170的话，然后170的话，就是只能带一个端口，就是只能带4个170嘛，4个170啊，4个170，OK 啊。好，然后这里呢就是另外一个端口了，然后我们再做端口，文字带行文字，带行文字，这里是端口二，我们等待是这样走的嘛，然后这里是端口三，P 二。P 三，对，OK，好，把线拉出来，把线验出来，OK，我把这里这个线也验出来，空格把它验出来，好，我连上，这个一定要融合，一定要融合在，OK。我们这个就差不多了，对吧？然后我们就把它练成为这个，DXF 2007啊，桌面胶水，对吧？保存在桌面，OK。把这个有没有看到？看一下有没有胶水？这个，哎呀，桌面还不好找哎，这样胶水要在这里啊。好，那我们把 CAD 关掉，对吧？CAD 关掉了，不用了。然后我们打开我们的转换元件，就这个啊。新建一个，找到 G8000，对吧？点一下，确认一下。然后我们打开工程配置，对吧？导入 DXF，对吧？确认一下。然后刚刚找到那个胶水，对吧？打开。OK。然后这就是出来了。然后好。然后我们就工程输出，对吧？输出这个导出 Matrix 配件文件，对吧？好，导出。哦，我们用的是 Matrix 5，那我们就导出。好，导出。也是胶水，对吧？只要胶水，好，保存在桌面。OK，好，看一下，好不好找到？
也是教学，刚刚那个教学在这里，对吧？好，让我们打开我们的麦九十软件，对吧？哎呦，这个录的还挺长啊，这个十几分钟啊。好，打开软件之后，好，对，软件打开了，然后我们找到收奖项，对吧？找到配件编辑器，对吧？然后我们 Ctrl A 把它传出来，把这个删掉。然后我们打开配件，对吧？哦，找到桌面，找到桌面呢，桌面在这里。然后找到我们这个教学，对吧？OK，打开它。哎，这就出来了。对，这意思有点大，这个啊，确实是有点大。好，这个我们就已经配件到了，对吧？然后呢，我们把这个配件关掉，对吧？因为我们出个效果，对吧？出个颜色滚动，对吧？它就出来是在这里亮，对吧？往这边过来，对吧？造型有点大，然后我们出一个波形镜像，对吧？它就是，对吧？它就是这样的出来，因为这个造型有点大，所以说，然后出一个，我看一下，预览一下。对吧？效果啊，对，这样就比较看得出来，因为它那个那里太小，确实不好，不容易看。好，这个异形的教学就是这样的，然后就 CAD 异形转换就是这样的，然后就这个就录到这里，因为录得太长了啊。谢谢大家。